原标题，他是林彪第一心腹，如果不是英年早逝，建国后至少是个大将。众所周知，南昌起义是我军开始独立领导武装力量的开始。在遭受南昌起义失败的重创之后，许多原本坚定的革命力量纷纷选择了离开。痛定思痛之后，朱德和毛泽东分别率领剩余力量走向了井冈山，开始了创建革命根据地的开端。自此，红四军队伍正式创立。那谁来担任红四军军长，就不是很多人知道了。这个人叫王良。井冈山会师后，王良成为红四军的一名连长，而他的直接上司就是担任营长的林彪，也从此开始了两人最亲密的关系。说两人的关系亲密，不是没有根据的。林彪担任营长时，王良是他的第一连连长，后来林彪成了第一纵队纵队长，王良就是第一纵队的支队长。林彪升任红四军军长后，王良又接替林彪担任第一纵队司令。林彪升任红一军团军团长时，红四军的位子又传给了王良，可见王良就是林彪的第一心腹，第一传人。当然，除去林彪的提携之外，王良之所以能有这样的成就，也和其自身的努力和付出密不可分。比如1928年，国民党军队悍然发动了对于红军队伍的第二次围剿，当时仅仅担任连长职位的王良主动请缨，在艰苦的自然环境与奇缺的武器装备的条件下，连续三次击退国民党进攻，成功的实现了红军队伍第二次反围剿的胜利。而这场载入史册的战役，也就是后来为人熟知的黄梁界保卫战。遗憾的是，1932年因遭到反动武装的袭击，年仅27岁的王良不幸牺牲。如果不是英年早逝，建国后至少是个大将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